时辰到，醒醒！娘，那你没事吧、呃？ 怎么样？你要是不想让你娘受到什么伤害，我劝你还是乖乖束手就擒的好。 我容颜尽毁，又永失父爱。这一切，全都拜你这个妖女所赐。我定要以牙还牙，让你也尝尝在最亲的人面前不得好死的滋味。哼，我忘了，你不怕我。 真是难办呀、啊，那你怕什么呢？温静月，你敢！你快住手，温静月！你有什么冲我来，跟我娘没关系。你怕了？<laughs> 可惜你弟弟早就吓晕了。不过也不遗憾。哎，这样吧，我替你母亲改变改变容貌，考验一下你们俩的亲情。 看看，还认不认得出？温静月，四妹妹，明哥哥，太好了，你你还记得我？四妹妹说笑了，我当然记得你。 明哥哥，你不是在牢里、啊？莫不是为了这个妖女，想尽办法逃出来救她？四妹妹，皇上已查明真相，家父遭害，故城动乱，皆是因此妖女而起。得知国师神兵威武，将此妖女伏法，实在是大快人心。我这次前来，就是想亲手了结此妖女。 以告慰家父在天之灵。真的吗、嗯？你看，我给你带了礼物，喜欢吗？喜欢。嗯